观天下，欢迎收看正在直播的《两岸新新闻》。今天有哪些重点消息要关注？一起先来了解。悟空发现疑似暗物质踪迹，中国探问宇宙之谜迈出重要一步。厦门即将推出面向台青的公共租赁住房，这是大陆首次针对台湾青年推出这一政策。 英媒称分手费谈判取得实质进展，英国、欧盟均否认分手费成双方谈判关键点。国民党三中案侦询近15小时，马英九卸任后官司缠身，会成为专职出庭人吗？ 暗物质，一个人类追寻多年的宇宙魅影，最近被中国悟空发现疑似踪迹。国际权威学术期刊《自然》30号在线发布了中国首颗暗物质粒子探测卫星悟空在太空中测量到电子宇宙射线的一处异常波动。这一神秘讯号首次为人类所观测，意味着中国科学家取得了一项开创性发现。 当前主流科学界认为，人类已经发现的物质只占宇宙总物质量的5%不到，剩余部分由暗物质和暗能量等构成。由于暗物质无法被直接观测，与物质相互作用也很弱，人类至今对它知之甚少。暗物质卫星首席科学家、紫金山天文台副台长常进表示，根据理论模型，暗物质湮灭会产生高能伽马射线、高能电子等宇宙射线。 一旦找到特定的高能宇宙射线，就有望推断出暗物质的庐山真面目。经过2年持续观测，暗物质粒子探测卫星悟空在 1.4万亿电磁伏特的超高能谱段，定位了一束明显异于常态的电子宇宙射线。现在的第一批物理成果呢，首先我们发布的就是高能电子能谱的高精度观测结构，一直到接近5个TeV。 这个机构呢，对宇宙现象研究、暗物质研究呢，意义十分重大。这是近年来科学家离暗物质最近的一次发现。常进说，如果进一步研究确认与暗物质相关，人类就可以沿着悟空的脚步去找寻宇宙中5%以外的广袤未知，这将是一个超出想象的成就。经过理论学家的分析和天体物理学家的分析呢，就这个能段呢，很有可能是暗物质湮灭以后出现的新的粒子啊，异常的一个能谱段。那么这个 能谱段以前呢没有人到空间去探测过，那么我们的悟空号呢恰好呢是弥补了这一段的不足，开辟了一个新的窗口。作为中国首颗暗物质探测卫星，悟空到底发现了什么，又会对人类未来产生什么影响？我们请张慧为我们介绍一下。张慧，好的，王刚。 我们来看，从2015年的12月17号成功的发射到2017年的11月30号，公布首批成果，中国首颗暗物质探测卫星悟空翱翔宇宙取真经。不知不觉中呢，悟空是演绎了3部大片。首先第一部啊是《捉妖记》，火眼金睛找到暗物质。 悟空首席科学家、中国科学院紫金山天文台副台长常进表示：“我们想通过悟空的火眼金睛找到暗物质这个妖魔鬼怪，那妖指的就是看不见摸不着的暗物质。那近年来，全球多个团队通过不同类型的设备持续的捉妖，不过咱们的悟空呢是更加的经济适用。常进表示，如果悟空接下来还能持续的捕捉到这些奇异的电子信号，达到科学发现要求的精度，无论是不是暗物质啊，都将是一个重要的发现。” 悟空演绎的第二部大片呢，就是《尖峰时刻》，从未被观测到的尖峰。悟空探测的电子宇宙射线能量测量的范围呢，是显著提高了。常进团队由此是有了前所未有的发现，他们直接的观测到了电子宇宙射线能谱在 1TeV 处的拐折，以及在 1.4TeV 处的尖峰。 中国科学院紫金山天文台研究员范一中说，电子能谱在高能谱段突然的出现拐折，一定是有什么源来影响了它。如果能够证明它的源不是已知的物质，那就很有可能就是暗物质了。悟空演绎的第三部大片啊，是一代宗师对现有的科学理论的突破。 外界显然是更加的关心悟空到底有没有找到暗物质，并不断的追问。 国际权威学术期刊《自然》中国区科学总监应格志回答说，在前沿科学研究领域啊，
科学家们直到多个方向的研究成果反复的互证，才会最终的宣布是的，找到了。这也就是意味着中国探问宇宙之谜是迈出了重要的一步。说到这儿呢，您一定还有一个疑问，那就是找到暗物质到底会对人类的生活带来什么样的影响？暗物质被称为世界之谜，暗物质谜底的揭开呢，或许啊会与牛顿力学、爱因斯坦相对论一样，开启人类新的物理时代。那作为宇宙构成部分中超过25%的存在，怎么可能没有用呢？所以啊，也许是100年之后，人类子孙后代的日常生活都离不开暗物质吧。好的，主播，以上就是我所了解到的，下面再把时间交还给你。好的，谢谢张辉的介绍。那么接下来我们把目光从太空转向深海。今天呢，中国4500米载人潜水器深海勇士号正式验收交付，它拥有目前世界先进的控制系统，预计在今后30年里将为海洋科考服务。深海勇士号是我国继蛟龙号之后第二台深海载人潜水器，海试共完成388项测试，潜水器上设备工作稳定，可靠性好。我们的潜水器的总体性能是非常优秀的，同时呢，它的作业能力也是非常棒的。我们在海试阶段，其实在大深度下，就是1000米以上的深度，特别4500米都能实现那个连续下潜。深海勇士号拥有目前世界先进的控制系统，这套控制系统于日前发布了正式版，这意味着它今后可以应用在各类潜水器中，也为中国正在建造的万米级潜水器打下基础。如果把载人潜水器想象成智能生物的话，控制系统就像生物的大脑和神经系统，究竟它有多聪明呢？比如这潜水器在水下是什么姿态，它怎么往前跑，怎么作业，怎么悬停，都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控制。另外一种就是它可以自动驾驶，比如说我现在汽车也在往无人驾驶或者自动驾驶方向发展，而我们潜水器已经具备自动驾驶的能力。据了解，深海勇士号载人潜水器全部由中国自主研发建造，除了自动驾驶、紧急制动、防止漏水以外，还自带导航功能，实现精准定位，大海也能捞针。商务部台港澳司司长孙彤日前接受媒体专访时表示，大陆方面将积极鼓励引导台商参与一带一路建设。孙彤表示，一带一路建设不仅会给沿线国家和地区的共同发展带来巨大机遇，也将给两岸企业间的合作与共同发展带来新的商机。一方面，台商可以发挥技术优势和敏锐的市场洞察力，找到一带一路贸易畅通方面合适的切入点；另一方面，还可充分结合大陆中西部省份建设向西开放高地的机遇，在中西部地区形成新的产业集聚区。他表示，大陆方面将优化营商环境，加大服务台商力度。今年，国务院接连出台关于扩大对外开放、积极利用外资若干措施的通知和关于促进外资增长若干措施的通知，共提出42项举措，大幅放宽服务业、制造业、采矿业等领域的外资准入限制。这些措施同样适用于台资企业。商务部还将结合中国制造2025等国家重大政策举措，引导台资企业调整投资方向，协助台资企业转型升级，帮助台商解决在大陆生产中遇到的实际问题。孙彤表示，30多年来，两岸经贸交流克难前行，保持平稳发展的良好势头，巩固了两岸关系和平发展的经济基础。大陆将继续秉持两岸一家亲的理念，积极有为，稳中有进，推进民间经贸交流合作，深化两岸经济社会融合。厦门市台商协会今天召开学习贯彻19大精神座谈会，台商纷纷表示，19大报告令人备受鼓舞，更加坚定了他们在大陆投资创业发展的信心。会上，厦门市台办副主任林义田表示，厦门将为台青提供公租房，以减少台青登陆创业的后顾之忧。座谈会上，厦门市台办副主任林义田表示，19大报告强调秉持两岸一家亲理念，展现了大陆愿与台湾同胞分享发展机遇，为台湾同胞谋福祉、办实事的真心实意。为了把19大精神落到实处，落实在下台胞台企双待遇，增进台胞福祉，厦门即将推出面向台青的公共租赁住房。这是厦门首次为台青提供公租房，也是大陆首次针对台湾青年推出这一政策。在厦门的台湾青年啊，只要他拥有这个台胞证，然后呢年龄呢在18岁到45周岁，
在厦门呢，他有稳定的就业，或者说在厦门呢创业，包括他是创办的是个体工商户，他们呢都有这个资格呢享受厦门的这个公共租赁住房。厦门台商协会会长吴家莹也表示，习总书记的十九大报告在台商中引起了强烈反响。作为两岸交流合作的最前沿，福建与台湾经济、社会、文化等融合发展热络，在闽台商应该抓住机遇，趁势而上，为两岸关系和平发展贡献力量。种种的措施目前来讲也是取得了非常重大的成效。两岸交往三十周年实属不容易，当然未来的三十年，我相信在下台商一定会积极配合政府政策。更多消息来看一组简讯。铁路部门近期对旅客列车运行图进行全面调整和优化，临时调整车票预售期，自11月27号起只发售12月25号列车始发日期及以前的车票，12月26号及以后的车票计划在12月上旬开始发售，具体发售时间将通过12306网站和车站公告。今天下午，国家发改委发布通知表示，30号国内汽柴油价格不做调整，这是今年国内成品油调价第七次搁浅，这也是成品油价格两连涨后的首次油价调整搁浅。从今天开始，厦门自贸片区内航空维修人才职称评定有了绿色通道，厦门自贸片区将率先试点航空维修产业职称改革，改革的一大亮点就是实现技能人才与专业技术人才的互通。更多新闻马上回来。国民党三中案侦询近15小时，马英九卸任后官司缠身，会成为专职出庭人吗？台湾民调显示，超70%民众认为两岸关系稳定重于军备对抗。欢迎回来。台湾地区前领导人马英九任国民党主席期间爆发的所谓三中案，在民进党当局上台后重启调查。29号上午，台北地检署首度以被告身份传唤他出庭，历经检察官14小时30分钟马拉松式讯问，马英九于昨晚11点30分获请回。29号上午，台北地检署连续传唤马英九、台湾中投公司前董事长张哲琛等人，询问有关台湾中影的股权交易是否有国民党高层接受所谓的回馈，国民党与蔡正元间是否有密约。经过近15个小时的马拉松式侦讯后，马英九终于在昨晚11点30分获请回，脸上略显疲态。基于侦查不公开的原则，我不方便呢，就今天在侦查当中的状况呢，向各位报告。但是呢，我要强调，我从政30多年来一向清廉自持，奉公守法。我觉得经得起公开检验。国民党发言人黄建豪今天表示，所谓司法侦办是否违反比例原则，甚至有政治清算的嫌疑，自有社会公平。国民党处分党产一切合法，绝对经得起检验。此外，对于台湾有媒体用党产贱卖案字眼作为报道标题和内容，黄建豪表示强烈不满，呼吁台湾媒体秉持新闻伦理，公正客观报道。国民党所谓三中案起因于2005年党政军退出媒体政策，国民党将名下拥有的台湾中影、台湾中广、台湾中视等三家媒体处分掉，过程引发争议。当时特侦组负责查办，过程中传唤蔡正元、郭台铭等上百位政商人士，但最后在2014年，特侦组以查无不法为由将案件牵结。原本已经牵结的所谓的三中案，民进党上台以后呢，却要重启调查，不免让人怀疑其背后是一场政治的追杀。其最终的目标呢，就是当时的主要决策者，也就是时任国民党主席的马英九。如今在台湾，这种蓝绿的恶斗已经变成了一场家常便饭。面对民进党的这种磨刀霍霍，恐怕国民党也不能够引颈受戮。厦门卫视驻台记者侯又华台北采访报道。那么自马英九卸任以之后呢，以被告的身份出庭的频率也是越来越高，岛内所谓的司法侦办是否违反比例原则，甚至有政治清算的嫌疑呢？岛内舆论怎么看？我们请张慧为我们梳理一下。张慧。好的，王刚。那么在前面的新闻当中，我们也看到，为了应诉教唆泄密案、检察官公诉和国民党三中案，马英九在法院前后是待了1天半左右的时间。对此呢，绿营人士啊就宣称说，
未来一旦包括大巨蛋案等官司接着登场，即便是最后马英九获判无罪，但光是一天到晚必须勤跑法院也是够他受的。特别是啊，随着明年县市长选举的逐渐逼近，这位台湾地区前领导人势必再度成为蓝绿双方选举攻防的讨论议题。那这名蓝绿绿营人士啊，言下之意就是说马英九跑法院的日子才刚刚开始。对此呢，马英九办公室前副幕僚长马志强罗志强表示说，民进党呢以近百送案交互滥送马英九，就算不能把马英九关起来，也要让他频频跑法院，几乎成为法院的专职出庭人。这些滥送的绿营人士以为这是在羞辱马英九，但其实呢，这是在羞辱台湾，羞辱所谓的司法，也是在羞辱绿营自己。马英九应诉官司似乎也是淡化了庆父案这个焦点。对此呢，洪秀柱他就质疑说，三中案左一个泄密，右一个贱卖，但民进党当局在捍卫劳权追查庆父案就没见这么用心呢？难道蔡当局无论如何就是要关马英九吗？还是要眼看着弊案就要引火烧身，再度滥用公权力来转移焦点呢？明明侦查不公开，但却有一堆不为人知的证据，能够让记者写得斩钉截铁，这又是为什么呢？也真是奇怪了。针对台北地检署传唤国民党前主席马英九等人调查三中案，庭讯长达近15个小时啊，国民党发言人黄建豪他就发言说，国民党处分党产一切合法，绝对是经得起检验。好的，以上就是我的梳理，再把时间交还给王刚。好的，谢谢张慧的梳理。台湾地区行政管理机构负责人赖清德为了修订所谓的一例一修，昨晚邀请民代吃饭，不料却和民代发生了争执。民进党为了强推修订案，祭出新条款，要求民代出席会议参加表决，遭到国民党民代痛批。为了所谓的一例一修再修正，台湾地区行政管理机构负责人赖清德昨晚邀请民进党民代吃饭，却传出和林淑芬互杠，并没有如外界所揣测的说，有非常这样比较僵的一个气氛呢。据了解，林淑芬主张，如果一个工人上班8小时后加班，加上吃饭时间，等于一天工作14个小时；要是交通往返各1小时，休息时间就不到8小时。但赖清德认为，通勤时间不算上班，吃饭是休息，不算连续工作。双方各有坚持，气氛有点僵。民进党党团总召柯建铭跳出来说，细节不要再谈。所谓的一例一修修订案被挡下，关键在于民进党自家民代出席情况不理想。民进党党团决议，如果党籍民代2次以上没出席，下个会期就不能参加该所谓的委员会，被外界视为所谓林淑芬条款。少数还是要服从多数，党的决议又不落实又不执行，那怎么可以这个个人的私利在政党的我们的公共利益上面呢？那如果说个别持续到最后还是要逞英雄主义，那就必须要党纪处分。民进党凭借人数优势，要让所谓的一例一修修订案再次闯关。包括小英跟赖清德已经下了指挥令，应该在下个星期四他们要硬闯。蓝营喊话不要操之过急，绿营力拼快速通过初审，所谓的一例一修修订案依然没有共识。厦门卫视驻台记者综合报道。民进党当局上台后持续推进自建军舰计划，宣示所谓的防务自主，但岛内媒体最新民调显示，高达74%的台湾民众认为和大陆维持稳定关系比加强军备对抗大陆更重要。台湾中国时报29号发布的民调显示，对于台湾应加强军备或和大陆维持稳定关系这一问题，74.8%的受访民众选择和大陆维持稳定关系，主张加强军备对抗大陆的仅为7.3%。即使是泛绿选民，也有68.5%认为和大陆维持稳定关系比较重要。在持中立或其他立场的选民中，认为维持稳定关系更重要的也有68.3%。此外，对于台湾有无能力自建军舰，近半受访民众表示否定。近期猎雷舰造舰拨款疑云在台湾引发媒体连续报道，至今围绕事件的真相、责任和补救措施，岛内政党仍在争吵不休。台湾中国时报援引国民党人士的观点表示，猎雷舰说是自建军舰，其实很多关键技术仍靠岛外，此次弊案更凸显程序上的很多问题。
台湾许多有识之士目前认为，民进党当局强化军备、自建军舰、排挤民生预算，徒增两岸对抗。有学者就投书《台湾旺报》直言，民进党当局并非不知道两岸维持稳定对台湾的重要性，但却苦无良策开启对话，究其因仍是作茧自缚。近日，台湾警方在一场打击电信诈骗集团的行动中，发现一诈骗团伙呢，利用假警察身份对两岸的老年人群体进行诈骗，诈骗金额高达上千万元新台币。台湾警方在对他们实施抓捕的过程中，诈骗团伙一度还跳楼逃跑，不过最后还是落了网。警方上门抓人，诈骗集团汪姓嫌犯居然不顾危险，直接从三楼往下跳。这一跳，整个人都摔在警车上，却仍然爬起来试图逃跑。另外一边，警方也抓住被派去取钱的嫌犯。此人以为骗来的钱到手了，正准备离开，却被埋伏的便衣刑警飞扑制服。嫌犯以及他的女友哈，那在警方前往取缔的时候哈，他情急之下就跳楼哈，那。后来我们经把他送医，只是在这一个脊椎部分有受伤。不顾安全跳楼的汪姓嫌犯最后还是被警方逮捕。台北警方发现，这个诈骗集团在台湾和大陆专门用假警察的身份诈骗老年人，从今年一月至今得手金额超过1000万新台币。警方还查出，该诈骗集团还与另一兄弟团伙进行合作，互相勾结。当警方到这对兄弟团伙家里抓人时，老妈妈还想帮儿子求情，但一切都太晚了。这对黄姓兄弟两人也被警方一举破获。更多新闻马上回来。英媒称分手费谈判取得实质进展，英国欧盟均否认分手费成双方谈判关键点。巴厘岛机场临时开放，滞留中国游客有所减少，印尼总统呼吁周边居民紧急避难。欢迎回来。有英国媒体28号报道称，英国与欧盟已就脱欧分手费达成协议，英国最终支付给欧盟的分手费可能在450至550亿欧元之间，约合人民币3524至4307亿元。但在29号，英国和欧盟两方面都否认双方已就分手费达成一致。29号，英国首相特蕾莎梅的发言人拒绝对媒体发布的有关脱欧分手费的消息发表评论，并称消息只是推测。他表示，现在英国和欧盟的谈判还在进行当中。特蕾莎梅此前已经非常明确地表示过，英国将会履行其义务，而且一切都要等到全部事情都谈妥之后才能决定，在此之前不会有任何确定的消息。英国政府多名官员29号也拒绝对媒体的报道发表评论，均表示脱欧谈判中还没有任何事情已经敲定。同一天，欧盟首席谈判代表米歇尔·巴尼耶在柏林出席会议时也表示，英国和欧盟还没有就分手费一事达成协议。他还警告称，如果双方未能就英国脱欧达成协议，将产生严重的后果。Je vous ai dit tout à l'heure, je vous répète que sur les trois sujets.Clé de cette négociation première phase, les citoyens, les frontières et le budget, nous avons besoin encore de travailler. Nous ne sommes pas à un point d'accord, quels que soient les articles, les rumeurs que je lis dans les journaux, nous continuons à travailler.按照日程，英国首相特蕾莎梅与欧盟委员会主席容克将于12月4号举行关键性会谈。巴尼耶表示，目前英欧双方仍在努力谈判，他希望谈判能在4号的会谈前取得一定进展。据外媒30号报道，美国国会发表声明称，由于今日俄罗斯电视台是作为外国代理人登记的，该台记者被取消了国会采访资格，决定立即生效。据报道，声明中称，相关委员会行使了自己的权利，于2017年11月21号一致投票决定取消今日俄罗斯电视台记者的采访资格。此前，美国司法部要求今日俄罗斯电视台于11月13号前依照外国代理人登记法登记为外国代理人。随后，俄罗斯方面作出回应，总统普京于11月25号签署了有关媒体外国代理人的法律修正案。包括美国之音、美国自由广播电台在内的9家可能被界定为在俄的外国代理人媒体。
当地时间28号，美国国务院发言人诺尔特表示，俄罗斯最新通过的媒体外国代理人条款修订案是在限制外媒活动。美国敦促俄罗斯政府不要利用该法案进一步限制媒体的言论自由。他表示，俄罗斯政府这一做法是对美国外国代理人注册法案的报复，是虚伪和不合适的。美国国务院还发表声明称，俄罗斯的媒体外国代理人法不是对等回应，比美国的相应法律更严厉。对此，俄罗斯驻美国大使馆评论称，美国国务院对俄媒体外国代理人法的谴责再次体现了其双重标准政策。继续来关注巴厘岛阿贡火山喷发的最新情况。鉴于火山随时可能发生较大规模喷发，印尼总统佐科呼吁火山周边居民到紧急中心寻求庇护。不过好消息是，风向发生了改变，印度尼西亚巴厘岛机场临时开放，滞留的中国游客有所减少。此前，巴厘岛当地政府已经发出警告，阿贡火山大爆发迫在眉睫，要求火山周边8到10公里范围的居民前往紧急中心避难。不过，有些居民因担心房屋和牲畜无人看管而不愿意离开。对此，印尼总统佐科表示，阿贡火山周边8到10公里范围内的居民必须避难。他已下令紧急援救部门、军方和官方协助民众疏散，并帮助滞留岛上的旅客回家。他表示，不能有人成为火山爆发的罹难者。受火山活动影响，至11月29号，巴厘岛国际机场连续3天关闭。当天下午3点左右，由于火山灰飘落的方向改变，机场终于得以临时开放。机场发言人称，由于机场关闭，29号有多达430趟国际和国内航班受影响。机场方面未来将根据风向及火山灰影响情况决定是否继续开放。据中国驻巴厘岛首府登巴萨总领馆统计，目前在巴厘岛的中国游客数量在1.7万人左右。自机场关闭以来，总领馆则称有关航空公司和相关旅行社妥善安顿滞留的中国游客，根据游客意向安排他们从其他城市搭乘航班回国，或由航空公司安排住宿。目前滞留的中国游客人数已大幅减少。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两岸新新闻，再见。